保持了400度的炙热，也延续了难预约的风格。去年我给大家分享了一家特别难约、略低于我期待值的披萨店，这次他们在东京开了新的分店。虽说不用像神乐坂店那样守着预约系统抢位，但也要提前2天预约。走进餐厅能看到设计感十足的天花板，还有淡粉色的吧台，环境很不错。这家店的规定就是每人至少点1份披萨和1杯饮料。这次我选了一杯西西里的柠檬苏打，酸爽的柠檬味搭配着充足的气泡，喝着特别畅快。到这儿来，披萨才是核心。2个闺女都选择了经典的玛格丽特，以番茄的酸甜为基调，奶酪也带来了奶香与丝滑的口感，罗勒则增添了独特的草本风味。还有一款披萨以蔬菜和腌制的猪背脂为配料，猪背脂在高温下部分融化，油香与咸香和蔬菜的清爽完美融合。当天我觉得最好吃的是店里的限定款，以鹰嘴豆泥为基底，上面铺满了芝麻菜，既有丝滑绵密的质地，又有食材搭配出的丰富口感。2个闺女对饼底的评价也是不错的。最后我们还点了份甜品披萨，冰淇淋和饼底的冷热碰撞，口感很奇妙，不过上面撒的奶酪粉稍微有点呛嗓子。新店的味道和神乐坂店完全一样，我觉得它的预约方式还比较好，提前2天定位就 OK。经常在东京吃披萨的朋友，也欢迎大家给我推荐你们心中最好吃的披萨店，关注我，一起吃遍日本美食。